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这个 ETC 支架，目前也是有比较多款式嘛，这两款是 TP1 的嘛，然后这个是带个碳纤纹的，这个是那种原厂竖纹，这款的话呢就是硅胶的，还有那一款的话就是 ETC 盒子，一个储物盒 ABS 的嘛，我们都给大家简单的安装看一下，安装都是非常简单的，我们这个地方都会带一个磁铁嘛，把 ETC 磁好这个磁铁，我们可以磁上去，背着放也可以哦，背着放的话就可以这个太阳能充电，然后再放到我们这个屏幕后面就行了，像这个位置。对，直接放上去，可以粘胶，可以不粘胶，一般是不建议粘贴胶布盒，因为这个地方也是挺稳固的。这一款的话是可以搭配我们这个屏幕下储物盒一起买的嘛，像这个屏幕下储物盒也是非常方便、非常实用的，可以放一些东西，放手机、放车钥匙也都是可以的。然后这两个产品也是一个工厂开发的嘛，它就不会冲突。接着我们再换一下这个碳纤款的，碳纤款的就相对小巧一点，但是这个碳纤款跟这个硅胶款的呢，它就跟这个屏幕下储物盒会有点冲突。如果大家买这个屏幕下储物盒，就建议大家买这一款原厂的这个ETC 支架，或者买我们那个 ETC 储物叉嘛，这款就是碳纤的效果嘛，这款就相对小一点，比较简约一点。但是因为这个屏幕下装的储物盒，它会有一点点滑动，所以这个如果安装就要贴胶布了。OK， 最后还有这个硅胶款的嘛，硅胶款也给大家看一下，也是一样的，对，这个就更加小巧了，3个尺寸，一个比一个小，看大家喜欢哪个款式哈。这个就会更加简约的一个风格了哈。然后价格的话 ，TP 的话都是58块钱嘛，硅胶的话材料贵一点，要卖90多块钱。那个 ABC 储物叉的话也是卖90块钱左右嘛哈，就看大家选择哪一个了哈。简单给大家分享一下。